哇！干烧，拍到干烧了。哦呀！哇！看看船长准备的这些钓金枪鱼的大轮子，所以今天我们要用全套的金枪鱼的装备来试试看我们淡水的王者白鲟鱼。国那边他们钓到这个雄黄鱼之后啊，它量的时候是从鼻子尖一直量到尾巴尖，但是在这边是不允许的，它要量到尾巴那个最凹陷的位置，中间能差出1尺。好了，二郎也过来了。二郎今天拿的最主要的东西就是红牛啊，因为真的是连续的这种飞来飞去的，让我真的是没精神，就靠红牛撑了今天。这是我们今天的第一竿，因为我们现在有4条鱼竿全都组装好，所以现在船长先在我们码头的这个位置先抛出一根鱼竿，用我们的三文鱼的头。这个三文鱼是昨天船长特地为我们去钓的。哦，对不起 ，come to the surface。兄弟们看到了吗？这个寻龙鱼居然来这接口了，他把鱼头扔下去，直接过来抢鱼头了。Oh, catch it, fish on, fish on. Yeah, yeah, fish on. Go, go, go. Oh, you got it, come on, go. Leave it, leave it, leave it, leave it. 我看着兄弟们刚刚到这儿，我们第一只鱼竿刚刚架好。I thought you touched it. 船长以为是我，直接我刚才去碰到鱼竿，根本不是，已经咬了。真的是下竿刚刚3分钟。之前1年前，我和船长浪还有韩宇，我们在这边钓的是不亦乐乎，而且是惊心动魄。同时把2条300多斤，应该说有400斤白鲟鱼直接成功拉上岸。1年当中呢，我真的是一直在回想这整个的钓鱼过程，尤其是和船长浪我们2个人聊的时候，更多的是聊到如果我们用金枪鱼的鱼竿来钓这个鱼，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效果。第一个能不能钓得到，二一个如果真的钓到的话，这个比较轻型的金枪鱼竿，如果用在我们现在的这个淡水最大有的时候能大到500-600斤的白鲟鱼身上，能不能钓得到？二一个这个鱼竿能不能承受得了？这种强力的竿子，它的回弹过程当中会让寻龙鱼更快的消耗体力，尤其在我们像上次2条鱼同时中的时候，可以更少的让它们有缠线的机会，把鱼成功的拉上水面。Oh, he's back, he's back. 喂，鱼回来了，哇，干烧。拍到干烧了。Oh yeah! Oh! Yeah, set. Lift it right up. Oh my god! 好准备啊，兄弟们，它要跳出水面了。这个是钓寻龙鱼最刺激的地方，就是寻龙鱼会跳水，而且这条鱼离我们超级的近，很有可能它就要跳出来。然后要跳了，兄弟们，要跳了！哇！来了，到这儿第一件事先看到鱼跳，简直太幸运了。其实我们在来的路上，船长跟我说最近水位上升，我其实是有点紧张的，因为水位一旦上去的时候，鱼并不好钓。看看这个出现，现在我的身体基本就是60度的倾斜吧，在和这条鱼拔河。这条鱼咬饵的时候非常的果断，非常干脆。哇哦 ，I think it's gonna spoon me。哇哦！现在我们把刹车的力量要调得更紧了。二郎今天应该是相当不错啊，都不用出港。要这样的话，直接站在码头上不就掉了吗？对，站在边上就拿手竿可能就掉了吧。因为这个地方正好是个拐水区，有可能容易水鱼。它这块水流慢一点是吧？哦，看看这鱼还在一直出现，多半轮的线都已经没了。我们现在要动船了，如果让它这么一直跑的话，马上就要清杯了，因为前面有这个桥墩子。对。前面有桥墩的，我们不希望鱼线再跑了，即便它这时候有可能会回来，我们也要开船先去追过去。哇，手上的压力变得非常的小，就是因为船一旦动了之后，事实上你和鱼之间的距离就缩短了。这个时候其实鱼是在拖着船往前走，那就因为有前面的桥墩，刚才我们没办法，必须要把船先动起来，让它跟着鱼一起飘，不然这么薄的这种布线呀，一旦搭上桥墩，马上就破了。二郎带来的早饭和咖啡还没时间吃呢，鱼就已经开始吃饵了。哦 no！ 尝试不让我的干烧去和船接触，但是这不可能。太有劲儿了！看。我现在就是拿着这个杆子都非常的吃力，现在我们的卸力是基本叫锁死的状态了，它还是在出现。我手里这个艾维的轮子，它的刹车力量应该将近有30磅，根本站不住，根本站不起来。没办法，先把鱼竿搭在上面吧。这个就是为什么我们把杆子的前把手做得这么长。就当你遇到大鱼的时候，实在不行，你可以搭一下船舷。
这个就是温哥华的夏天，平静的水面，蓝天白云，远处的雪山，再加上这些大鱼。我如果不但不给它施加压力的话，它体力恢复的非常的快。我一直想知道，金枪鱼竿用来钓寻龙鱼会是一个什么感觉，尤其是腰劲这么足的。那到了这儿马上就知道了。你给鱼的压力反倒是，说着说着就露出来了。二郎上次见着寻龙什么时候？3年以前了。3年以前了，这条比那条大点吗？我上次钓了个8尺，应该 It's about 6 feet. 6 feet。兄弟们，这么大的鱼啊，还只是个小宝贝啊！就把我累成了这样。You got it? Hold the mouth. Yeah, right there. Yeah. 哇，它嘴里没牙，但是真的，你把手伸到这么大的鱼嘴里的时候，还是挺紧张的。它有点像我们前一段时间钓的那个鸭嘴鲟、石吻鲟啊。你看它身上在嘴的这个部位上有很多小梅花，这个就是它用来在这种浑水里面找鱼的声呐。再一个就是它的嘴，其实如果你不从下面看的话是看不到的。它的嘴像这个鲨鱼嘴一样是可以伸缩，整个伸出来吃食的。这条寻龙鱼大概90到100斤的鱼啊，真的只是小宝贝。咱们给大家看个全身，来吧。其实很难让大家看见它全身啊，因为它真的在水里更重。算了，我们让它走了，拜拜。It's gonna be a great day. Yeah, yeah. Let's go get some more. 现在战斗才要正式开始，我们去找大鱼。现在热个身。热个身。